对这条路也有感情。这个路的这个日益的变化，包括咱们的高速公路的四通八达，我们跑了那么多年，都没有说我自己跑够了，不跑了。动力对我来说还是来自于热爱吧。三马红旗手的称号是一面旗帜，更是一种鞭策。无论是在工作中突破创新，还是在家庭中默默付出，女性的角色始终是社会进步不可缺少的。这份荣誉让我更加坚定信心，无论身在何处，都要以责任为浆，以热爱为帆，用实际行动诠释新时代女性的担当。